经常去钓万斤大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不会几招控鱼钓法秘籍，你怎么去跟这种巨物较量？而这个钓鱼佬在全球钓鱼总决赛上公然挑衅石冠王邓大师，因为他们接下来要争夺钓一条50万斤的桂鱼。所谓的石冠王邓大师，听说你钓小白条很厉害啊！你最好把你那臭嘴巴闭上，哪方面你都可以辱我，唯独钓鱼你没资格。你趁早买机票回家吧，今年的全球钓鱼大赛你只能止步于10强了。真当我的石冠王是靠运气而来的吗？再配上6冠王吴大师的饵料，你毫无胜算。难道不是吗？你当年自己用什么手段赢下我父亲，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你个老邓头！两人从比赛一开始就在斗嘴，有着什么恩怨就在这场比赛当中了结吧。石冠王对上本届最大黑马之一，究竟谁能胜出呢？觅食时间到。找了一圈，就只有钓鱼佬的饵料吗？这些烦人的家伙可不好惹。不过这2个鱼钩的饵料是真的香啊！嘿嘿，让这2个钓鱼佬吵吧。我的挑逗钓鱼法专钓这种极具攻击性的鱼。我忍你很久了。终于了，我终于了！半决赛我来了。麻烦了，让这小子中鱼了。你这家伙嘴巴能不能停一下？别提干，我还没吃饱呢。那么喜欢提干是吧？罗昂，你控不住了，快放手！还不放干吗？你会死的！开什么玩笑？50万斤大鱼又不是没钓上来过。罗昂！天哪，这位选手竟然，这就是钓鱼人的精神吗？宁死不松干！你的下场或许会跟那人一样，没点钓鱼技术，还硬要捞50万斤桂鱼。真以为桂鱼是你们平时钓的那些小白条吗？你的钓法也不咋样，50万斤桂鱼我随便飞。或许这场比赛我能躺赢。怎么不敢正面跟我比钓鱼吗？并不是，我了解你的实力，你的极限应该能钓30万斤鱼，而这50万斤的桂鱼，我从你身上看不到一丝钓上来的可能。等你爆干或者被拖下水，那我将不战而胜。什么？邓大师居然收竿了？这是打算放弃比赛了吗？石冠王邓大师，睁大你的眼睛看好了！我说过，在我吃饵料的时候，别那么大力提竿。翔鱼18钓第13钓，穿天猴之钓。翔鱼18钓第7钓，飞天无极钓。真烦人！就这么。翔鱼18钓第8钓，老奶奶钻被窝。你这钓鱼佬！铁臀加脑门。钓法再多又如何？你败定了。独孤9钓第2式，金蝉暴鲤。怎么办？这鱼真的好猛啊！你比上一个钓鱼佬强，但也就仅此而已了吧？如果是表哥，他会怎么做呢？看个毛哦，洗就洗喽，钓鱼佬啊我们。到达极限了吧？再不松干，你的结局跟那个人一样。洗就洗了，怕个毛哦，钓鱼佬啊我！有你个钓鱼佬，你还来劲了你！乾坤大挪鱼，翔鱼18钓第16钓，一钓开天门。不可能，
居然能同时使用2招高强度吊法。不过，这应该是你的极限了吧？没有人能同一时间用出2次一吊开天门，除非你不想要那条手臂。哦哟，阿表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一吊开天门，居然吊上来了！不，你不配赢我！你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不会吧？身为10冠王的邓大师，刚刚居然也开始毛鱼了？你当年为了10冠王这个称号，用了毛线这种不正当的手段将我父亲击败，你称呼那招为神龙摆鱼，对吧？导致我父亲付出生命的代价，被后人嘲笑至今的罪魁祸首是你，这笔账你该偿还了。哦哟表，猛哦！嘿嘿，我赢了吗？赢了哦！那老邓头被全球钓鱼大赛主办方惩罚了，并收回10冠王这个称号。接下来开启第2场比赛。经过激烈的比赛，让我们恭喜这位黑马成功晋级半决赛。我怎么碰上这2个玩意了？毫无胜算可言啊！完蛋了，老板被淘汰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身份被揭穿了，那小子可是曾天国的弟子，咱们保他晋级，或许在钓鱼协会还有容身之地。就这么办。第3场也毫无悬念了，似乎一切都安排好了。我们半决赛将会在明天进行。